前不久备受瞩目的2020年尖叫之夜正式落下帷幕。要说谁是此次尖叫之夜晚会的最大亮点，小编个人觉得就是现男友李健。从台下和肖战同框，到台上帮好友杨紫领奖，从开始到结束，只要出现和李健相关的声音和信息，全场都是尖叫声不断。当然了，要说此次尖叫之夜的遗憾之处，小编个人觉得就是杨紫的缺席。因为行程档期相冲突，所以同年杨紫并没有参加2020年的尖叫之夜晚会。毫无疑问，亲爱的热爱的之所以能够成为今年的爆款，主要原因就是杨紫和李健的精彩演绎。在戏中两人配合默契，一个眼神就读懂了对方的内心，读懂了对方的想法。在戏外，李健特别照顾老同学杨紫，在杨紫的心目中，李健本人就是韩商言的原型。经过这部戏的拍摄，杨紫和李健之间的默契度似乎又被加深了，将戏里戏外的默契度带到了生活当中。早在10月份收工之后的李健坐在车内随手拍了一张照片，记录了清晨时候的自己，没有特别的寓意，就是一个随机的想法。同样就在前两天，正在拍摄《青簪行》的杨紫在收工之后拍了一张车外的景色照，也没有特别的寓意，就是一个随机的想法。所谓的默契，就是在没有任何指引的前提之下，相同之间的步伐依旧能够保持一致。先后拍出同一个视角的景色照，足以看出李健和杨紫的默契，看出他们能够合作出一部优秀的作品不是偶然。就目前来看，童颜夫妇很有希望拿下年度最佳荧屏搭档这个奖项。